不需要骂人的爱意 ，OK？ 来的话，准备的话，六、三、八 ，Freshman。他是没有勇气吗？好，你还不说？
第二个家。我说过不能离开，因为真的很害怕，他给我留下太多回忆，太多美好和甜蜜。可这几年的人生，我也渐渐都在远离。我也试过离开，但我现在还在这，还有太多事没完成，还有太多舍不得。总是期盼能够做出一点成就，这几年发生太多，我快有点不能承受。如果下次你还我，就再也不会回来。而这座城市给了回忆，没什么能替代。但它成了我包袱，我被无情也甩不掉。每当想到这里，有些甚至都会睡不着。我喜欢这里每个没下雨的早上，走遍这里每条马路、胡同和小巷。我闭上眼的能够画出这城市的构图，可是我的身后依然还是莫测湖。佢好意識流啊，林飛哥嚇，係咪完㗎啦？